好，欢迎收看 TNews 联播网，我是主播李姿贤。 TNews 联播网聚焦新北、桃园、新竹、苗栗、台中及高雄的新闻消息。头条新闻来看到，为了减轻民众住房负担，继日前成立新北住都中心之后，现在又推出青年社宅随到随办，民众只要上住都中心的官网来查询，一旦有租屋候补名额，就可以直接到现场看屋租屋，省下不少时间。位在三峡三树路上的国光社会住宅一楼管理中心，最近陆续涌入了想要租屋的民众前来看屋。借由随到随办的政策，想租什么房型，直接到现场看更清楚。因为我本来就有租屋的需求，所以我就常常会看他们，关注他们的新北住都中心的网站，对，然后加上这边很方便，因为我住附近嘛，那我来这边一楼随到随办，这边就可以询问到一些资讯，那楼上也有房子可以看，我觉得很方便。新北市这几年陆续推出了社会住宅，一共有九处，其中就以新店、央北和三峡国光、北大这三个地方户数最多，再加上捷运站就在一旁，生活机能强，是不少人心目中的理想标的。只要年满二十岁，或是未满二十岁，但是本身有结婚了，的中华民国国民，然后再来是可能在北北基桃的部分，有家庭的成员是没有自有住宅的，这样，然后我们的就学就业都有在新北市，这部分我们都会符合一个申请的一个资格。即将开放候补名额承租的房型，坪数从11坪到36坪不等。月租金大约落在6000到18000，大约是市场行情的8折左右。如果符合相关条件，租金甚至可以到6-4折。那我们跟民众这边建议是说，不管你任何时间点你申请成功，我们也是会给你一个序号，然后之后在10月20号的时候，我们才会透过这个序号去做抽签。所以民众先不用担心，只要把你的应备文件去备好，然后我们审核完成会给你一个号码。其实，在任何时间点都是一样的抽签的公平几率。因为每个月都会有名额释出，民众只要上住都中心官网查询，总租期可以长达6年。如果您还符合社福资格的身份，租期最长可以到12年。好，近年来南崁地区人口激增，人数来到16.6万多人啊，加上迁入的大多是年轻家庭，就学需求大增。邻近的南崁、南美及景星国小目前都已经满额，在总量管制，学生没办法就进来入学。地方就希望可以加速五福国小建校进度，但却卡在配地问题，无法动作。芦竹地区人口迅速成长，目前已经来到16.6万人。除了脱北族南下迁居，南崁建案林立也吸引桃园其他地区民众迁入。南崁人口激增，加上迁入的多是年轻家庭，就学需求也跟着增加。目前南崁、南美及景星国小已经满额才总量管制，不少家长被迫送孩子到其他地区国小就学，真的很不方便。空间太小，学生又那么多，我看他的绿地也少，那是不是建议说市政府能够再扩充另外一所学校来分流嘛？事实上，市府在五福公旁原本就有规划文小用地，用来新建五福国小，但计划却延宕多年，原因就在于校地卡在地主不赞成配地比率，迟迟无法动作。市员楚春来希望市府能以容积转移的方式提高地主意愿。那因为地主的反对啊，所以说后来市政府改为自办重划。那自办重划，地主要分回的土地啊，55%，那也间接造成无法那么多的土地分配给地主。所以说市政府现在一个变通的方式，就是用容积移转的方式。就学人口激增，不止学生无法就近入学，现有校舍空间更是不足。市府决定在五福市地重划区规划2公顷用地，新建五福国小，并采专案让地主申请容积转移，解决学生的就学问题。好，来看到新北市土城区的中州路3巷及西头路20巷二弄之间，常年存在瓶颈路，影响了民众通行及救灾动线。议员林金杰、鼎福里里长及相关单位的人员到场会勘。由于目前属于私人土地，新公处评估之后，如果符合征收条件，将会进一步与地主协调。上个月这里才5楼才烧一间而已啊，车子等到他们消防车进来之后就修完了、啊，
对不？啊，他们还要排勘查路线，还要看车子怎么进来，进得来又出不去。土城鼎福里里长提到，影响救灾路线的就是中州路三段及溪头路二十巷二弄之间存在已久的瓶颈路。因为这边旧型公寓、传统型的五层楼公寓啊，超过200户以上，所以说不打通的话，最近啊，上个月才又发生一个火灾，还有就是清洁队每天的垃圾车在这边，如果说没打通的话，每天这样回转的话，对司机、对我们所有的里民也是很不方便，所以说这个是急需要打通的一个通道。来确认说他有没有符合我们瓶颈，可以排优先顺序这样子。对，那这很有急迫性啊。原来这块地虽然是计划道路，但目前为私人所有，而民众如果要经过，只能行经一旁临时搭建的小路。多年前这一条路本来就是可以通的，因为还是全属私人的土地，永盛哈资产顾问管理公司所有，但是呢被他们围起来，就变成就是说一条路还要再绕到那边，这边绕到这边，这一户要绕一圈才到那边的市场，那这里要过来这边要绕一圈，那旁边有一条小小的一个哦木栈板的道路，那民众在通行哈晚上走那一条路是很危险，因为底下是水沟。我们要求这一个新北市政府的这一个新工处、养工处还有公所赶快的来把这一条大路来把它打通。经过协调，新工处将评估此路段是否符合征收条件，如果符合才能进一步与地主沟通，接着规划拆除作业。而议员及里长都希望能尽早打通，提升救灾效率，以免发生来不及挽回的憾事。镜头转到台中来看到南屯区的新八自办湿地重划区，105年动工以来啊，已经缴交6000多万给台电，作为电缆路线规划用的设计费用。不过这个他们是要将这个电线杆来地下化啦，但永春路和永春东路的电杆至今迟迟都还没有移除，常会有骑士发生车祸。立法委员张廖万坚就协调各单位前往会勘，要加快工程进度。放眼望去，永春路上电缆线杂乱，还有电杆伫立在路旁，因为太过突出，还得用纽泽西护栏围住，避免骑士撞上。尽管如此，当地里长还是常常接获民众抱怨，希望电杆能够尽快下地。啊，这长期的长期性的问题，因为为什么人乱甲问好，就是讲路啊无平方电啊，人摔落啦。哦，啊，希望相关的单位吼，啊来甲咱争取。啊，人甲我讲。我第一看到路中有电火条，搁藏遐久，搁拢无改进，应该有危险的所在刷掉。这才是咱要做代志的正班，不是要讲要去处罚谁。啊，有啥物困难就坐来讲，不是藏伫遐。电杆不下地，骑士撞上的意外频频发生。该地属于新八自办湿地重划区，早在105年动工后，重划会就向台电缴交了6000多万元作为电缆线路规划的设计费用。但一直到今年2月，台电虽然完成了地下化管线的埋设，地方却迟迟等不到电杆跟电线移除，民怨四起。立委张廖万坚因此找来相关单位进行会勘，要加速工程的进度。因为常常发生骑士去撞到那个电线杆。哎，会跟里长反映，啊，里长说已经从反映到变成在开骂了哈。地方一定要，我也邀请了市政府的管线单位、建设局哈啊台电，那也邀请了那个地震单位一起来会勘。那如果下地的部分可能到年底哈，就是这两条路的那个下地，大概就在年底前了哈。过年前了哈，就是过年前哈，那。其他的部分我们会努力来做。预计下地的电杆大约有120支，台电承诺会先针对重点区域，像是永春路和永春东路来施作，在农历年前完工。其余的区域也会加快协调，加快下地的速度。好，来看到西屯区的樱花福星桥，因为附近有市场、公园，是民众主要的往来道路。过去并没有人行道的情况之下，行人都得与车争道，不少人险些被车辆撞上了。市议员杨正中争取750万元经费来施作人行便桥，现在已经完工了，人车分流也更加安全。樱花福星桥车辆往来频繁，过去没有人行道，行人得走在车道上与车争道，加上桥面只够车辆双向通行，不少民众都差点跟车辆发生擦撞。人行步道桥还没设立的时候，人跟车子是在争道，啊，往往产生会发生擦撞、不小心擦撞、碰撞的事情，所以说极度危险，何况这里紧邻樱花福星市场跟福星公园，还有图书馆都在这里。来买菜的时候，
走路人跟车都在争阻了，很危险，闪来闪去，尤其是那个老年人小孩都要很小心啊。樱花福星桥是通往福星路鹰城五街的必经之路，附近大楼林立，人口众多，加上有黄昏市场、土地公庙，还有公园，民众往来频繁。顾及安全，市议员杨振中争取了750万元的经费，在道路两旁施作了长24.8米、宽3.3米的人行便桥，日前已经完工，人车分流，行人不必再心惊胆战出门，安心许多。那么这一条桥，你们看到的。这两边的人行道都已经新设，那么人行道设完之后，我想这一条路是人车分道，我们行人可以走安全的走在人行道上面，不会造成这个行的危险，发生车祸。我想这个人行道改善之后，会带给我们这些里民一个安全回家的路。人行便桥完工，道路也一并重新刨封，一旁的水泥护栏也改为栏杆设计，顾及安全的同时，还能欣赏惠来溪之美。报道真相，最深入在地，站在新闻最前线，追踪探讨你我的大小事。TNews 一网打尽，新北、桃园、新竹、苗栗、台中、高雄，专业温暖在地，都在 TNews 联播网。回到新闻的现场，来看到疫情期间，很多民众买外食都会选择外带或是外送。但您知道吗？今年五月份到六月份也是疫情最严重的时候，禁止餐厅内用期间，免洗餐具的回收量在高雄市就比去年同期增加了29%，是六都最多的。对此，高雄市环保局也呼吁民众外带时可以自备环保餐具，免洗餐具回收前也要冲洗一下，避免产生异味。将面条放进锅子里面煮，没多久时间就可以放进外带碗里面，打包好让顾客带走。疫情期间，很多民众都选择将餐点打包回家享用，特别是在三级警戒时禁止内用下，外带加上外送，免洗餐具的使用量瞬间暴增，回收量也跟着增加。你比如说，我们一个礼拜会送一次啦，两三天就送一次，两三天就送一次，这样去叫货一次，叫货一次，就是说这个使用量很大，一个月起码有增加3-4万成本。它现在慢慢有内用比较回稳了，比较恢复正常的，比较没有那么多了。所以在无形当中就增加了这些免洗餐具的使用哈，那包括纸类容器啊、塑胶容器。都有增加的情形。统计今年五六月的这个使用量，确实是比去年同期五六月要增加有1759公吨，那成长的比例大概是29%。根据环保团体估算，今年五六月期间，除了高雄增加29%是六都最多之外，新北、台中和台南也都增加了20%以上，比去年同期高出近15%。此外，像是免洗餐具常见的宝丽龙也是可以回收的，而使用完的免洗餐具在回收前也要事先冲洗一下，避免产生异味，造成二次污染。那民众在使用免洗餐具的部分，如果外带，那我们一定要落实做这个回收的工作。基本上宝丽龙餐具或者是宝丽龙杯，这个也都是可以做回收的一个物品。那回收前一定要将这一个餐具内的厨余一定要先把它清除干净，那最好能够在用水清洗之后呢，我们再来做回收，那以免在回收过程产生异味，造成二次的污染。虽然随着防疫降级，大部分的餐厅店家都开放内用，但是还是呼吁民众，如果买餐饮要外带，可以自备环保容器，减少免洗餐具使用，为保护地球尽一份心力。
好，来看到桃园中坜的举光公园旁边的停车格，因为不收费，导致长期被民众来占用。信义里里长邱仁德就要求交通局统计并且监测停放车辆，发现同一部车辆停放比率确实是过高，决定从明年开始要收费了，增加停车的周转率。中坜举光公园周边停车格因为不收费，有民众发现几乎都被固定车辆占用。当地里长邱仁德去年就曾经要求交通局评估是否以收费方式增加停车周转率，但是交通局希望由里长背书同意，让事件拖延下来。由于持续有民众反映停车问题，邱仁德要求交通局回归专业，以抽查方式了解占用情形，发现特定车辆连续停放多天，甚至超过十天，占用比例确实过高。连续几个月做这个停车格，他们车辆停放的一个车号跟时间等等这些来做统计。那目前看到所有的数据出来，确实是少数的车辆固定占用停车位。要改善这样的状况，让车位公平获得使用，就是得采取收费方式。邱仁德建议白天收费，晚上开放，能够加惠附近居民。希望交通局就是在早上大概8点到下午5点的时间是收费的，那在之后的时间还是一样开放，让民众晚上回来的一个下班回来的停车需求在这边停放。经交通局抽查结果，21格停车格，16格被长期占用，固定占用比过高，决定采取收费方式，预计从111年元旦开始收费，周一到周五上午8点到18点，每小时20元，将于近期公告周知。好，镜头转到台中来看到，台中潭子国中创校55年，其中啊，培英楼、英才楼和文化楼，因为使用30多年到50多年，过于老旧，逢雨就会漏水，被学生说像是瀑布，影响安全。立委杨琼英找来相关单位会勘，要改善排水设施，预计年底文化楼就能先行修缮。好，垂直向上抛一枚硬币，注意一下。老师细心授课，学生则是低头忙着做笔记。潭子国中创校55年，总共有605位学生，但三栋大楼使用从30多年到50多年，因为过于老旧，只要下雨，走廊就跟着下起小雨，学生安全堪忧。就是那个在下雨的时候或者台风来的时候，整个的走廊都是水。那整个走廊都是水，其实我们常常说的，外面在下大雨，里面下小雨。那我们不但外面下大雨，里面下小雨，甚至里面也是下大雨，也甚至我刚刚讲的是瀑布。所以整个走廊几乎都是水。那学生在行走的时候，在上课的时候，真的非常危险。对，他们都其实不但说不能跑，连走路的时候都是垫着脚尖，确实是如在水中行走这样子。重新漆上油漆的地方还能看到修补过的痕迹，每次漏水学生形容就像瀑布一样，在走廊上得要格外小心才能避免滑倒。保障学生安全，立委杨琼英找来国教署等相关单位会勘，漏水最为严重的培英楼已经获得246万补助，但因为太过老旧，预计先拆除，将经费拿来整修比较新的文化楼或是英才楼。也就是将培英楼已经56年，如果再花钱也是浪费，那一栋就直接拆除。那我们不浪费钱，将原先所争取的隔热的设施的费用呢，就移到我们的文化楼跟现在所在的我们的英才楼。那我们希望将最有效的资源来做运用。文化楼预计年底就可以进行规划设计，英才楼也会在明年继续争取经费整修，全面修缮排水系统，改善长期漏水问题，让学生们有个安全的学习环境。357公车沿线经过安和路到中永路，是台中文山地区学生的搭乘首选。不过，安和国中4:45下课，公车却在4:40左右就会到站，学生就抱怨这根本坐不到车了，下一班还要再等到6点多。大多数的学生干脆步行回家。市议员张耀忠就希望交通局尽快来改善，符合学生需求。朝马路上车辆往来频繁，沿途有不少公车停靠，其中357公车从中台新村发车，因为会在安和朝马路口停靠，不少安和国中的学生会搭乘这班公车上下课。但最近不断有学生和家长反映，下课时间到了却坐不到车。那因为我们孩子大概第8节下课，他们有一些需要走下去等公车，那往往会遇到说公车可能比较早到，
孩子接不上，那接着要等嘛，大概要再等一个小时，要不然他们就要选择自己走路慢慢走回去，确实对孩子跟家长来说是比较辛苦的。357公车沿线经过安和路到中永路是文山地区学生的搭乘首选，但是公车4:20发车，抵达安和朝马路口大约4:40左右，但学生们4:45才放学，还要步行700公尺才能抵达公车站，根本搭不到车。如果要坐下一班公车，还得等到5:50才会再发车，要花费将近一个小时等待。学生无奈，干脆选择走路回家。市议员张耀忠呼吁交通局应该通盘检讨调整发车时间，来符合学生的需求。那希望市政府赶快，在这个两个间隔之间哈，再多排一个班次了哈。那学生喜欢搭公车啊，我觉得，这个市政府一定要鼓励了，一定要鼓励哈。那我想这也可以适度的解决，家长接送所造成的各个交通的问题。对此，公捷处则回应，会先行文给客运公司了解搭乘的状况，如果不会影响既有的搭乘旅客，会将发车时间延后15到20分钟，但若是会造成影响，则改为增加班次，让学生能够顺利搭乘。好，来看到桃园八德国民运动中心在9月底开幕，除了民众，最开心的就是桌球选手，因为市长承诺要将这里规划为桌球青训中心。不过啊，完工之后设备却让人傻眼。市议员郭丽华是桃园市体育会桌球委员会的主委，他就痛批桌球场地变小就算了，桌具不对，灯放的位置也不对，体育局的专业到底在哪里？八德国民运动中心9月底风光开幕，地上5楼、地下1楼建筑有游泳池、体适能中心、综合球场等多项设施，满足民众的运动需求。除此之外，最开心的莫过于桌球选手，因为市长在新建时承诺会规划专属桌球的青训中心，不过完工后的场地却让人有点傻眼。也一直在强调，未来在八德国民运动中心会给桌球委员会一个训练场地，所以我们的选手啊，我们的家长啊，甚至教练都很期待啊。一直到他现在落成在试营运哦，我们看过场地之后哦，对我们真的是浇了一大盆的冷水。市议员郭丽华是桃园市体育会桌球委员会主委，他痛批桌球场地实在太不专业。以一般选手练习场地来说，桌与桌的距离宽度至少要5公尺，长度10公尺，选手才有足够的移动空间。以这个场地来说，最多只能放10张桌，但现场却足足塞了16张。桌距还能调整，但连灯都做错，真的很离谱。大概只能放10张球桌，就是如果说是正规选手训练的话，只能放10张球桌左右。但是他那边规划大概会放到16张球桌，等于是就是压缩到我们在他球桌放越多，就会我们用的那个。对，利用的空间就会越少，这样。期待3年，却等到这样的结果，学校家长跟学生难掩失望。体育局表示会针对缺失提出改善办法，只是运动中心才完工就要大改，这规划未免有点掉漆。投资型诈骗，你是否曾经在社群网站上看过一些关于轻松赚大钱的广告？事实上，这类型的诈骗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为卖点，吸引被害人上当，并以不真实的小额获利逐渐降低被害人警戒心，引诱被害人开始大量投资。等到被害人真的大量投资之后，随即卷款而逃，千万别上当啊！轻松致富多陷阱，脚踏实地最实在。回到新闻的现场，来看到开幕3年新北中和圆山公园啊，树脂地坪因为长期滑动造成破裂，经过评估呢，整体修缮经费太过昂贵了，公所将先行补墙的方式来修补裂缝，而新北市市议员也将协助明年预算编列，要给民众安全的游戏空间。
中和圆山公园是新北市知名的游戏公园，园内有许多游具受到小朋友喜爱，尤其是沙坑。但许多家长向新北市议员金瑞龙反映，沙子受太阳直接曝晒，温度过高，即使是午后也无法入内游戏。议员协助争取经费，在上方建设遮阳网。沙坑的时候，全部小孩子还有家长陪伴的时候，全部曝晒在阳光底下，啊，这个也会有晒伤的问题，而且是有当场有那个小孩子家长来跟我们反映，说哈，这个非常非常热，而且说是不是希望有机会来种几棵大树？那我说看一看，整个沙坑的面积那么大，不可能去种植那个树木。那我就说严厉说，哎，是不是我们做一个遮阳网，小朋友在没有阳光的底下之下，能很安心的玩沙子。由于圆山公园受到许多大小朋友喜爱，家长建议新建天幕型的遮阳棚，但经费过高，公所以尼龙材质为遮阳棚主体。材质其实就是尼龙的一个遮阳网的一个棚布，因为当初这个部分是以节省经费为主，不要让经费就是光建置一个遮阳网就要高达几百万。我们平常的时候都是会敞开的一个状况，让民众来使用。那台风天的时候呢，我们会把它收起来，所以说它是一个可以拉伸式的一个遮阳网。那下雨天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是会就是看雨，如果说很大的话，我们还是会把它收起来，是没有防水的一个效果。现在即使是大太阳，小朋友也能开心的在沙坑玩沙，家长更放心在公园遛小孩。像做这个遮蔽的话，就是小朋友在中午的时候，其实好像在这边都还是有办法在这里玩，对。那现在他已经玩多久？让玩沙玩多久？他玩多久了？他应该也有一个小时了吧？他们其实都可以玩两三个小时没有问题。在议员与公所的协助下，圆山公园沙坑区设备升级，游戏品质提高，玩沙不再受时间限制。苗栗头份市的中山公有零售市场是地方重要的民生早市，不过因为年久失修，建物结构耐震系数不足，而且钢筋裸露，经评估是海砂屋，让摊商营运无余，民众安心采购。现在啊，市公所已经争取经济部规划设计经费，期望早日完成拆除重建。墙面老旧斑驳，照明不佳，甚至出现钢筋裸露的情形，危险重重。已超过40年历史的头份市中山公有零售市场，是地方重要的民生早市，但因年久失修，建物结构耐震系数不足，多处钢筋严重锈蚀，经检测氯离子含量偏高，也就是俗称的海砂屋。为了维护摊商乡亲使用安全，市公所成功争取经济部补助。那目前的规划呢，就是说我们一二楼哈，就是还是维持做市场，三楼的话就是做活动中心，地下一楼就是汽机车的停车使用。那也希望就是说规划好以后呢，给我们的哈，不管是摊商啦、啊，或者我们的消费者，都有一个比较安全可以使用的。好，然后呢，也可以就是说，未来我相信哈，这个规划好以后呢，会更加的明亮，然后也一个舒适整洁的空间环境哈，给我们的消费者去采买。主建物共为地上三层、地下一层，二三楼因结构严重龟裂，6年前实施封闭，目前仅开放一楼，共80个摊位使用。针对未来拆除重建案顺利推动，公所也积极寻找合适的地点安置既有摊商。我们在105年的时候哈，也有请我们台中的那个结构技师哈去做耐震评估。那也发现了它的那个氯离子的含量过高，我们呢钢筋也裸露哈，还有也剥脱，所以这个有危险性。那这一次的话就是说争取到这个规划费来，也希望就是说在年底呢哈，我们规划完成，明年呢我们继续来争取这个工程费。中山市场拆除重建案耗时多年，终于有谱，目前计划正规划设计当中，希望年底顺利送经济部审议，明年争取中央工程经费，完善地方民生建设。消防员水里来火里去，时常要面对紧急灾害和救护现场，许多消防员因此发生职业伤害。
桃园市创全国之先，推行科学化体能训练，全市44个分队配备完整的训练器材，加上整体战术指导员规划训练菜单，发挥最大激励，了解正确的发力方式，减少消防人员的工作伤害。消防员时常遇到紧急事件，救护案件更是和时间赛跑。桃园市消防局近年发现，许多消防员在紧急救护时，往往因为发力方式不正确，导致职业伤害。因此，创全国之先，推行科学化体能训练。过往我们消防员的体能训练呢，都是比较属于土法炼钢的方式，比如说什么折返跑啦，然后仰卧起坐啦，伏地挺身啦，吊单杠之类的，祖传的啦，没有什么科学的依据，对于消防工作实用性不是很明确。我们就想要逐步用科学化的训练来改善这个对于消防工作有帮助的体能训练。消防局在2006年甄选出31名种子教官接受训练，导入科学化体能训练，有效增加消防员最大激励，像是练习硬举动作，就能避免抬担架时的工作伤害。在救护的时候会受伤，主要是因为他发力的模式，他不是一个很好的姿势。那所以我们训练之后，并不完全只是要增加他们的最大激励，主要也是把那个发力的模式就是让他们习惯，等到需要用的时候就自然而然使用出来，那受伤几率就是大幅降低。抬担架举例好了，主要是做硬举系列的下肢拉动作，希望他维持一个中轴稳定四肢发力，然后去做宽脚链的动作。目前桃园市44个消防分队都完整配备多功能训练架、杠片等器材，可以自行训练。同时会有体能战术指导员设计分队的专属菜单。之前分队没有重训器材时，同仁如要接受体技能测验或自主重训，必须自车程2小时外之消防局训练中心或其他有重训器材之单位借用，舟车劳顿，诸多不便。现在分队有消防局配发的完整重训器材，让同仁能在上班备勤时间更方便，能达到自身体能训练。战术体能训练推行3年多，预计10月起启动普测，搜集体能资料库，未来将依照不同消防工作需求客制，增进工作效率，也提升安全性。好，来看到台中外埔绿能园区利用废弃稻草为原料的气化发电系统，因为技术问题啊，107年启用之后仅收成2期稻作就停滞，造成农民损失。市议员吴敏基因此就协调环保局和厂商取得了共识，要补助当初农民贷款自购的捆扎机，近200万元，协助农民渡过难关。外埔绿能生态园区107年启用，是全台首座生殖能电厂，初步规划厨余发电与气化发电系统。而气化发电是收购农民废弃的稻草来作为发电原料，但启用后仅收2期的稻作，便因厂商技术问题停摆，导致农民损失惨重。我叫这个政策哈，是要让阮这些农民吼，用那个加一个迄个收入哈，吼这稻草吼，迄个免迄个落烧掉吼，啊产生迄个污染，啊佮个当即个设备吼，讲啊无多进行啊，害阮已经2年吼无收入吼。但这个期间就是变成是农民这边，他当初其实有花了一些花费，那希望透过希望环保局这边能够有一些相关的解决。许多农友因配合政策，早已贷款添购设备，但因气化发电系统停摆，造成周转不良。为了解决农民生计，市议员吴敏济多方协调，最终协助与承揽气化发电的厂商和三菱公司取得共识，全额补助农民自购的捆扎机近200万元，帮助农民渡过难关。就是我们针对捆扎机的部分，原则上我们会做一个补助。好，那至于说，因为机子其实农民这边可能还有可以做一些改良或其他用处，原则上就是让农民这边来继续使用。感谢哈，咱和三菱公司啊，本于企业的社会责任，然后他们愿意拿出一笔钱，就是这些农民啊买捆扎机，看我这钱就全额来跟帮忙补助因啊，机械嘛，阁属于农民啊，所以哦。民代也感谢厂商愿意协助农民承担企业社会责任，也期盼能够尽快克服技术问题，重新启用气化发电系统，制造再生能源。
从键盘的讨论到面对面交换意见，帮助司法理出头绪，判决可以更接地气，审判也可以细心有温度，专业结合厘清真相，用民意打好苏华地基，国民法官一起审判，实现你心中的正义。欢迎回到新闻的现场，来看到民众拿着文件到里内就能办理低收及中低收申请，不止方便，还不用到区公所，减少群聚。北区今年预计受理大约2500件，区公所首次下乡进行收件服务，协助36里千位民众申办，也出动邻里长一起关怀弱势。拿着身份证变更文件，李明来到金龙里活动中心，要办理低收及中低收入户。北区区公所进驻里内收件，就近服务全区36里的民众。因应防疫，所以我们就移动式的到里邻来做服务。那我非常感谢我们的里长，还有我们的邻长，都是我们爱邻守护队的基本成员，所以让他们来参与，更知道说到底哪些的这个乡亲我们没有照顾到的，我们就就地在地的来服务乡亲。我们会发通知单给里内的中低收入户，那由里内中低收入直接到我们指定的时间跟地点，到就近里别的里办公处或者活动中心这边，然后由公所的里干事当面去做一些简单的访视跟访谈。每年办理低收及中低收入户总清查，以往民众必须拨空跑远跑来区公所办理，万一漏了还得再奔波一趟补齐资料。为了便民也减少疫情期间的群聚，北区首次尝试安排里干事在里内协助收件，每里两天，每天3到4组人力，为期半个月来消化全区近2500件申请案。下乡服务不止就近办理，减少民众聚集区公所来防疫，还出动邻里长关怀，很方便啊。对，很方便。这边就是一个人，就可能要等一下了。也算是认同说，我们这样也是认同，对啊。就他们不用在这跑东跑西，然后就近的，然后我们，甚至我们里长也能够跟我们低收、中低收更进一步的认识，住家附近就能办好申请，通勤时间少了许多。邻里长也借着清查作业慰问民众，发挥爱邻守护队功能，掌握弱势情况，未来就能提供更多援助。好，来看到中立人海宫多年来从事社会公益，响应政府环保不烧金纸等政策，再次获得内政部颁发宗教公益奖，而这已经是连续第9年获奖了。透过庙宇的力量影响社会大众，而现在人海宫更呼吁以米代金，以发财米取代金纸，让环保祭祀的观念深植人心。中立仁海宫今年是连续第9年获得内政部颁发宗教公益奖，仁海宫的信众遍及全桃园，甚至临近县市，多年来推动公益事业，捐赠消防救护、乳房摄影车给公家机关外，每年还举办寒冬送暖，发放白米物资给弱势团体，公益的形象深受各界好评。中立仁海宫是一个公益的寺庙，我们也本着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的理念，2个月没有对外来开放，但是我们的爱心没有停止。仁海宫在10年前也率先响应政府不烧金纸政策，但要改变民众的祭祀习惯不太容易，从原来的统一焚烧到最后禁烧金纸，一点一滴改变民众的习惯，影响上万人。现在更提倡以米代金，以发财米来取代金纸，不但虔诚又能够响应环保。每天燃烧的废气是太高了，所以我们就跟信众来拜托用以米代金的方式来拜拜。那现在民众都非常的愿意。除了环保公益，仁海宫也响应校园反毒防灾宣导的活动，同时举办书法绘画比赛，提升社区书香艺文风气，受到广大民众热烈的响应。仁海宫接下来还要挑战宗教公益深耕奖，持续透过宗教的力量帮助他人，宣扬妈祖慈悲为怀的大爱精神。
关西镇没有专业的棒球场，却有棒球队靠比赛累积经验，赢得全国冠军。来看到关西国中棒球队，今年因为疫情停训，在疫情比较趋缓之后加强集训，重新找回默契和手感。而就在立德杯青少棒的锦标赛当中，打败40多支队伍，夺下冠军。烈阳高照的操场上，学生们喊出回音，勤奋练习。关西国中棒球队成立10年，日前在立德杯青少棒锦标赛打败全国40多支队伍，夺下冠军，更获得4项个人奖，展现默契及坚强实力。我们关西国中得到第8届立德杯全国的青少棒的锦标赛冠军，这是非常不容易的殊荣。那关西国中在国内多次的比赛当中都是4强内。尤其老四川杯得过冠军，这是立德杯第8届的，也是得到冠军。这冠军得来不易啊，这些选手真的是吃苦耐劳。因为一开始我们是输球的哈，那能够顶住压力哈，最后能够反败为胜，我想这是让人家非常的开心又觉得欣慰哈。棒球队成员除了在地关西子弟，还有来自竹东、六家、五峰、坚实等地区爱棒球有潜力的学生，全队53人，有31位是原住民，大多来自弱势家庭。今年因遇上疫情停训2个月，小将们利用周末勤奋挥棒传球，找回默契及手感。日前在高雄征战立德杯时，发挥实力夺冠，其中投手范定宇、叶宏仁变化球掌控自如，荣登 MVP。教练田家安也因战术奏效获个人奖。就是谢谢电脑，疫情假回来，然后到比赛前那段很累啊，然后今天都操得很累，体能都跑得很多，然后但是这些都是对我们有帮助的、啊。比赛的时候投了就是直球跟曲球，还有变速球，变速球是最近才新练的，然后就是效果就是还不错。这关在球场上，不管是落后啊还是领先，我们都展现我们的拼劲。原本守在很后面，然后往前跑的时候发现来不及，最后扑下去，然后扑到那一颗球。然后那一球又很关键，2人出局。本身不是投手，用投手的拿到这个奖，感觉就很棒，很有成就感。满载而归的学生返校后仍积极为下场比赛训练。关西国中没有专业规格的棒球场，球队以出外比赛交流累积实战经验，不受先天环境限制，不断磨练造就拼劲，勇敢追梦。好，来看到苗栗大南国小培养学生的表达能力，除了有小主播课程，近年来录音室设备啊也持续在更新当中，更开播大南之声。不同于部分学校现场广播，大南之声上传网络广播平台，由学生来分享绘本、专访人物，让各地听众都能够点阅聆听。大南国小学生当小 DJ 分享故事，大南之声广播在网络平台就听得见。在这个时代呢，广播节目呢已经是一种声音产业的流行了。那我们也搭上这一波流行，由我们的专业录音室让孩子亲自操作这些设备，然后收录他们的声音，他们可以分享他们的绘本心得感想，或是乐器演奏，以及与来宾的访谈，这些把声音收录下来之后，制作成他们自己的有声作品。那把这些有声作品呢上传到网络上，可以让更多听众分享。大南国小积极培养学生的表达能力，这套录音室设备最初让学生录音练口条，后来改录制广播，由老师撰稿，学生录制，除了分享绘本，还有人物专访。这次我们邀请到说故事已经长达13年之久的陆爸爸，担任说故事大使哦，请陆爸爸跟我们的听众打招呼。嗨，大家好，我大南国小的老师、各位小朋友还有牛妹，大家好。不只要出声，学生还得学会操作，还有控制音量，尤其能够放在网络平台，也刺激学习动力。体验到的，觉得很有趣。然后老师也有教我们可以用最自然的表情和声音表达出来自己的感觉。大南之声广播网络搜寻就找得到，校方也邀请民众共同来聆听小小朋友的校园生活。苗栗大湖乡的立林国小附设幼儿园鼓励学童自主探索，教室规划4个学习区，包含生活自然家、童话书香屋、花时间研究室及自然美学家，分别让幼童体验角色扮演、建构游具、艺术创作及语文学习，打破幼儿园教室的既定格局，也让学习更多乐趣。
教室内幼童分散四个区块，有人穿着公主装做家事，有人正在绘画。大湖乡立林国小妇幼学习区充满乐趣。今天是打扮成什么？公主。公主啊，那你今天准备在这家里面去做哪些事情？煮饭。还有呢？还有帮忙家事。还有吗？你喜不喜欢在这个角落里面玩？为什么？因为呢，这里面可以煮菜。立林妇幼室内学习区包含生活自然家，园方以布为主题，提供学生美丽服装，体验角色扮演。花时间研究，则是让学生玩积木等建构游具，发挥创意。自然美学家是幼童艺术挥洒的空间。最后，童话书香区摆放众多的书籍，还能够拿毛笔挥毫，相当有趣。因为我们这一学期的主题是美丽。美丽的丽是苗栗的丽，美丽不一样，布是我们的这个服装的这个布哈，那不一样，因为学习区的东西，我们不希望每一学期或每一学年都是一成不变，它会透过四季的一个变更哈，还有我们的一个主题的一个发展，随时的去补充，随时的去丰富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教具跟学具。让孩子能够多元的去探索。幼儿园每天安排一小时，让学生找自己喜欢的角落，创意空间规划也打破一般教室的格局，让学习充满变化。今天来到这古色古香的地方，要带大家远离尘嚣，嘎嘎嘎，蚊子这么多，小心感染登革热。大家一起来清除滋生源，盆栽底盘、宠物饲料容器要经常刷洗干净，避免蚊卵附着。屋后沟、屋顶排水槽每周清理，不阻塞。菜园储水桶要加盖，不使用的桶子要倒置晾干，避免再次积水养蚊。瓶瓶罐罐要倒干净再回收，预防登革热，清除滋生源。大家一起来 ，Action！回到新闻的现场，来看到五倍券开始发放了，不少店家是摩拳擦掌，准备要抢攻这波商机。交通局也顺势推出了桃园就打赢这个大溪复兴的一日交通票券，民众只要凭纸本振兴券到指定通路来购买，就能享有买一送一的优惠，最低120元就能畅游大溪复兴。拥有好山好水的大溪复兴区是桃园的观光亮点，随着疫情趋缓，景点人潮也逐渐回温。市府交通局搭配五倍券发放，推出桃园旧大溪大溪复兴一日交通票券，民众只要凭纸本振兴券购买，就享有买一送一优惠，还能畅游观光景点。凭的交通票券可以至本市三处观光景点，包含后池湖，还有这个小乌来，还有这个西溪口吊桥等三处，都享有这个凭着交通票去换购这个优惠票的这个好康。桃园旧大溪大溪复兴一日交通票券共推出三款，分别是大溪复兴一日券、捷运永宁站大溪复兴一日券，以及大溪复兴一日券加501大溪快线，最便宜120元就能畅游。民众凭大溪复兴一日交通票券，除了一天内可以无限次搭乘大溪复兴的指定路线公车之外，还享有美食、住宿等优惠。我们也以大溪复兴在地的商家有食。有美食，这个住宿，还有一些这个小吃，还有名产，还有伴手礼的这等等，共有30项的这个优惠方案。大溪复兴一日交通票券10月7号起开卖，使用期限到111年8月31号为止。民众可上网到五福旅游、易游网、KKday 及 Trip.com 等4处线上平台购买，或是到实体门市洽购。海拔800公尺以上的山区最适合种香菇，尤其是五峰段的木香菇，更是料理提味的最佳食材了。推广农产，乡公所举办首届香菇评鉴比赛，比香气、比菇型，也比成熟度，最后由宋满荣获得头等奖。拿起桌上香菇，评审闻气味、观外形，要选出最优质的椴木香菇。五峰乡首届香菇评鉴赛在梁山部落举行，能够看到我们菇农们来评鉴的一个成果，
也看到我们五峰乡未来的希望，也就是香菇乡。那香菇乡是 高产业的经济，能够让他们自给自足。乡公所有必要也有义务替他们促销行销。五峰拥有得天独厚环境，尤其海拔800公尺以上山区最适合种香菇，打造全台第一个香菇六级化产业聚落。近三年来，在原民会2820万补助下，陆续成立椴木香菇产销班和合作社，协助40户菇农通过友善栽种认证、8户有机认证，建制超过20座菇寮，全乡30公顷栽种面积，年产2400公斤干香菇。今年更首次举办香菇品鉴赛，吸引13位菇农参加，比菇体大小、采收成熟度、菇伞褶皱还有香气等，最后由宋满荣夺下头等奖。那当然现在我们比较欠缺的就是树种的问题，那树种我们也结合了，我们建请我们新竹县政府跟农委会这边啊，也透过立法委员高金树梅，是否能够请农委会林务局这边来做一个树种的移植，也就是书法。那这几年来我觉得我们收获良多，那主要是像我这边的话，我自己也开始从在这个山里面开始接触这个菇农的事业，那我觉得我们一年比一年好，而且我觉得有很多专家的学者来教我们了。那菇农我们的体会就是我们的菇越来越多，越来越好。三年努力，种菇技术精进，种出高品质椴木香菇，产量也增加，更打通产销通路，持续以营养健康无毒的五峰菇带动香菇乡的农产经济。垃圾变黄金还能做公益，在三义乡广胜村资源回收站善用变卖所得，不仅帮助乡内弱势家庭，更作为社区回馈基金，重阳节前夕发送给广胜村80岁以上的长辈，大约有250份敬老礼品，让收到的老人家都是乐开怀。重阳佳节发放敬老礼品，每个人两袋的卫生纸，让长辈们大展实用又贴心。三义乡广胜村资源回收站平日致力于推广垃圾变黄金，资源回收分类做得相当确实又仔细，更将变卖所得实质回馈社区，发放敬老礼品给广胜村的长辈。这到底要得有用心吗？哎，有啊。哎，你还讲啊？做一扇门。嗯。哎，一扇门哈，又要做爱心。哎哎呀，哎呀，我们这个帮忙弱势团体哦，还够。老人家这样，我觉得这个也很好了。这个我们村长也很热，以前的村长他们也是很热心啊，真的他都不错。广胜村80岁以上的长辈都可以领取到一份敬老礼品，虽然不贵重，却是环保志工队的一份心意。总共要发出250份。苗栗县有发放那个老敬老金的，80岁，那我广胜我有准备250份，还有别村的。弱势的，平时我们都有在帮助的，我们也是都有发放的，低收入户的、弱势的，因为我们在做的也是，我差不多我的这里差不多平均一年，一个月有15000的收入，那我们把这个基金就全部帮助弱势。用爱心变卖所得做公益，广胜环保志工队针对三义乡内弱势家庭也会伸出援手。此外，回馈社区不定期发送民生用品，鼓励做环保的同时，更实质照顾村民，使环保站更是爱心站。以上就是今天 TNews 联播网，感谢您的收看，我是主播李姿贤。TNews 联播网每天晚上8点提供您最贴近民意的新闻，我们下次再见。报道真相，最深入在地，站在新闻最前线，追踪探讨你我的大小事。TNews 一网打尽，新北、桃园、新竹、苗栗、台中、高雄，专业温暖在地，都在 TNews 联播网。
怀孕当然是目前最大的期盼。之前可能因为工作、经济、收入的压力的考量，也有可能是我们身体还没有调理好。尽管家人一直在旁边支持我，但总是少了那么一点临门的好运。是怀孕的孕。7月1日起，国民健康署人工生殖补助扩大实施，除了家人的支持，还有政府的支持，祝圆梦安心生。车怎么开的？预防2次交通事故有法宝：一、开启危险警告灯，在适当距离放置车辆故障标志或其他明显警告设施；二、拨打110报警或119救护伤患；三、标会车辆位置，可用手机拍摄稽证；四、无人受伤时，将车辆移到不妨碍交通的地方；有人受伤时，当事人均同意再移动车辆；五、在路边或路外安全的地方等候警察到场处理，预防2次交通事故发生，放拨话移等就对啦。小偷！Cobre a boca pra tossir. Máscara. Não rela em mim. Lava a mão. 喂！